二月十四日，周冬雨在微博晒出了一组自己的自拍照，并配文：“听说粉丝喜欢我发九宫格，爱我吧，别怕。”照片中的周冬雨很是恶搞，奇形怪状，十分有趣。这一波无厘头自拍，让粉丝也大呼：“你赢了，要不能停，偶像包袱不要了！”哇，不敢再要九宫图了啊，还是遮不住你的美啊！周冬雨还不忘在评论中互动，询问大家最喜欢哪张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选出来。